这还快，你叫不来好，腾扔出去了，正好一倒步，总害怕在台上万一错了。每一场都是我们演员的第一场，不能有一丝的懈怠。 不一嘛，得楞得楞，我那会打楞灯把灯，你看，行，起来，这回哎，这回疼，放松。现在的孩子们，只要我认为他们学京剧，我就很崇拜他们。费时代话，很不容易。唱二楞，看了吗？前后声，眼睛，改一半，改了，全改完了吗？ Meng Guanglu is one of China's most famous Peking opera stars today. He performs hundreds of times every year and devotes his time to nurturing the future generations. But behind the success, there is a story of hardship and struggle. 他们说，就觉得唱花脸应该是特粗壮那阵儿。来到团里边还在戏校进修班，扫了3年地，我就觉得该怎么着就怎么着，把自己功练好了，国家能用上我就可以了。每天早晨起来，基本上4点半起来喊嗓子，5年不停。 为了什么？为了更好的把自己的能耐，能耐就是能忍耐，就是忍耐着自己的各方面。Meng stayed ready, working behind the scenes, biding his time, waiting for his chance. He was confident in his preparation. This was his moment to shine. 在偶尔这期间里，有一位演员病了，当时谁也替不了，说谁能来，我就自报奋勇的说，我说我能来，就这么着，我就一炮打红。十三那那出戏，一般唱是你好唱，词句好记，但你要真念，那很难了。像自幼儿蒙嫂娘训教扶养。 今时言勇，无忘铭记心旁，前辈的忠良臣，人人敬仰。少年人，他把那真情化成肺腑间，感觉你的感觉我也尝尽。起飞，祝愿你现在早上的成了宝贝，爱你的人的动作重量，珍惜你一个字儿一个字儿天天写练，总害怕在台上万一错了。所以说，一定要注意，每一场都是我们演员的第一场。 There was a standing ovation for his first performance. But Meng knew there was still a long way to go. So when he was offered the chance to study under a renowned master of the Qiu School of Peking Opera, Meng jumped at the chance. But he had to dedicate 3 years of his life to learn from Fang Rongxiang. 我自己呢，即便病了发烧，就在被窝里录完了音听。听完之后，转天还要上老师那唱去，在老师给提意见。因为人得有个镜子，老师就是镜子。因为你照个镜子，光看你好的地方，他就没看见自己不好的地方。那个镜子就告诉你哪方面不好，所以我们就要上这方面靠近能说话的镜子，就是老师。 一直唱，再唱了。其实我5岁就唱戏了，就唱了，怎么唱了50多年了。桂根香，化妆。京剧伟大在哪儿？他这个扮戏、扮装各方面，他能弥补你在台上的一种形象。
风头。就跟他是一种服装，他穿上套，他就小滑车了；他穿上一个鞋子，他就书生了。好，行。他通过一些个化妆的形式，表达一个人物，他的年龄，他的环境，包括他在台上演出的修养。我喜欢包公，因为我的脾气比较是刚正不阿的。我这人干工作也是一样，一条道跑到黑，我必须要干好。因为我在台上演出，我感觉到我不是一个人演，我是跟观众一起在演出一个戏，所以说我要站在观众当中看我自己，如何的来满足观众对我的要求。京剧的魅力啊，是一个地方对文化的层次的表现。我们为什么到现在让孩子们要知道文化需要历史的车轮，我们现在就需要培养年轻的小孩们通过他们的学习知道我们唐宋元明清这么多年走过来的道路。现在主要是慢的，更好的把年轻人推上来，带一张嘴唱，里边都横着。现在天天必须得练，以后我们这代就该退休了，何解这事？所以你们就得顶起来了。时间没有靠的，真的。花有重开日，人无再少时，对不对？再来一下。